老咳嗽总不好，可能不只是感冒这么简单。今天说清5种常见病因。首先，感染后咳嗽最常见，感冒好了，但黏膜损伤没修复，可能咳2至8周。其次是过敏和鼻炎问题，像闻到花粉就干咳，躺着鼻涕倒流刺激喉咙，这类咳嗽常半夜加重。第三类容易被忽视的是胃食管反流，胃酸悄悄刺激咽喉，平躺吃饭后咳得厉害。第4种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遇到冷空气就干咳，得靠肺功能检查确诊。最后提醒，长期接触烟雾、粉尘或吃降压药的人，环境刺激和药物副作用也会导致顽固干咳。如果咳嗽超过3周，伴随咳血消瘦，别犹豫，赶紧去医院，找准病因，对症治，摆脱咳嗽其实没那么难。更多健康问题，来百度搜我。